校办公室收到一封匿名检举信，里边有些证据。这里还有个 U 盘，是我自己顶替甄涵来金融系上课。佳韵晴说的对，你不应该裸着。视频里是你们俩谁呀、啊？在那，在那，小洛洛。 出事了！出事了！出,啊、出大事了！什么表涵、啊、<寒>他……哎我来，我来。哎<呀>，哎、叶展涵被校长叫走了。我打电话给瑶瑶，她说叶未眠来了，说是来坦白的。哎，哎，哎、等等我呀！哎，还有我。来啦！ <Hi. S 2> 洛阳。那个我来找醒醒，我给他打电话，他一直也没接。他不在。我就是跟他告个别，我马上走了。他真的不在，他走之前就跟我说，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必须要自己去办。视频里的人是我，是我冒名顶替妹妹到金融系上课，也是我怂恿顾莹洛同学篡改名单。 整件事儿跟他们俩都没有关系，不是这样的，校长，是因为几个月前我意外昏迷，姐姐担心我落下功课，又担心我失去交换生名额，所以才替我上课。事情因我而起，校长，当时枕涵在昏迷，他什么都不知道，都是我擅自做主。不是不是这样的，校长，真的是因为我。行了行了行了，也就是说。 你们承认冒名顶替的事实了？对不起，校长，我愿意接受校方的一切处罚。但是，我妹妹枕涵和顾耀洛同学他们是无辜的。谁的责任？校方自会查明，不会冤枉任何一个学生，也不会无视任何违反校规的行为。进来，你们来的正好。 顾言洛留下，其他人散了，回去上课。顾言洛，你干的好事！校长，对不起，是我知错犯错。你身为学生会主席，校优秀干部，知情不报，你还纵容，你是校规规何物啊？校长。 我之所以这么做，是因为知道她们姐妹的苦衷，也被她们姐妹同心、相互守望的真心所打动。所以，你就滥用职权，徇私舞弊。的确是我的错，我愿自勉弃职，接受处罚。你以为免去你的学生会主席就完事了吗？我听说这个叶未眠是你谈的女朋友，你为她明知故犯，影响恶劣，你怎么变成这个样子？谈个女朋友就立领指婚了？ 是，明年你就要毕业了，学生会主席你是可以不干了，可前途你也不考虑了吗？你为什么在这个时候非要把自己陷入到一种困境中呢？我对你太失望了。对不起，校长，让您失望了，但是我还是希望校方在调查这件事情的时候，能够念在他们事出有因，叶展汉苏醒后能及时纠错，能够法外容情。 该怎么处理，学校自有考量。不过你得好好想想，这大学不是反对谈恋爱，这好的情感会让彼此成为更好的自己。你应该从这件事情上好好的反省反省。对不起，我不应该心存侥幸，让你陷入这样的困境。 这就是你想要的。原本在所有人眼里，颜洛是无可挑剔、无法企及的。可自从你出现，他被非议、被指责、被拖累，现在还要为了你不顾自己的前途。你不配站在他身边。 我不应该成为你的软肋。没关系，不要担心，在结果没有出来之前，一切都还有转机。我会。嗯、不用了。 我自己可以处理，我们先分开一段时间吧。什么？分开？我说，我们先分开一段时间，冷静一下。我的事儿，你以后不要再插手，我可以自己解决。叶月明，什么叫分开一段时间？